好，第一个环节回顾一下啊，回顾一下。那回顾呢，我这个文档我准备写在哪儿呢？来，在这儿吧。哟，这蓝底儿黑字儿，这几个哥们儿，来吧，刚子，来，老板，那你说说我们昨天讲的啥呀？昨天讲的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，坐下，都坐下，坐下，舒服一点。坐下更好。嗯，昨天讲的那个创建表，创建，对，安装就不说了，好不好？安装就比较简单了，就是。数据库的一些基本的原理，它的一些相关的配置，然后还讲了那个创建数据库，还讲了那个创建表格，创建库是吧？首先管理库怎么创建呀？create 中午你读单词好不好？ Database。 对， database。 对，又会读了，好神奇是吧？ database 这后边跟着什么？ DB 库名是吧？库名啊，哪个错了？少一个 R 是吧？太棒了啊，真的很好。好，这是创建，那删了呢？删除Java database. DATABASE， 然后库名，库是这个吧？这些都可以养成好习惯，都写上封号啊，封号。好，对于库的这些操作，其实也没啥，没啥啊。好。这里边还可以加什么？指定它的存储已经和默认字符集是吧？对。啊，这个到时候你都看看，咱捡最主要的回顾一下。之后是管理表。哎，这里边是切换库了，还有是吧？切换。切换。切换库就是换库是吧？换库。换库这个库名，哎对，还有查看，对对对，太棒了，查看当前的库，show database 小括，database 啊？这不是当前库啊，那就是当查看所有的。对，查看当前库。DATABASE。小括号是吧？哇，对着了吧？还有一个是吧？哇，好吧，好吧，这个你们这超出我的想象啊。就是什么，有一句话就是要超出别人对你的一个期望。那就很厉害了，很厉害了。对对，这真的啊，超出别人对你的期望。管理表，好，走走，我要了解一下你们，我们会要深入的了解啊，深入了解一下，探讨一下人生，探讨生活，这是其身是吧？称。提称是这个，请坐 ，OK， 非常感谢啊，请坐。那个，你说说怎么去创建一个表呢？
创建表，好 ，create table 这个表名是吧？啊，表名之后呢？嗯，括号，嗯，在哪儿加括号？这写对吗？之后呢？还有吗？啊，就是列名，其实就是自断名呗，列名。列名其实就是自断名。之后呢？类型对吧？类型或者属性啊，也可以叫做。之后呢？有句歌词怎么唱？以后的以后是吗？逗号，哎，对。如果有多个字段，肯定是有逗号的，是吧？最后再是字段名，这个。最后那个是不是就不用写那个逗号了？是这意思吧？哎，就这个意思啊，这个意思。好，删除。哎，都有哪些数据类型？数据类型都有哪些？主要的，来，领导，我们领导，圆圆，你说说。请坐，你说说都有哪些啊？整形的 ，int， 还有嘞？年龄只是字段名字，就都有哪些个数？差，这里不是要必须指定多少个字节数，长度的必须指定。必须指定的。哇，差，哎，这俩有什么区别啊？做不做？可变成，不可变成，对，这个是不是说几个就是几个？你用不完也是你的，你这空间也用了，对吧？那这个呢，就是如果最多三个，然后你存两个了，剩下一个空间会。留给下一个用啊，还能用啊。还有说一些，其实常用的其实就这，对吧？还有哪些啊？枚举一什么？是这个吗？枚举 set 集合啊，这俩其实不怎么常用啊，不怎么常用，多个扩展，这。你就要记住这几个就相当好了，就相当好了，好吧？好，当然还有什么浮点型之类的就不说了。好，它的这是类型，它的都有哪些可以属性啊？属性，这什么意思？晚来的，张成，你来了晚了？非常感谢你又选择了我们呢。有缘来，你说说属性。你看比如说有一个 ID 那个字段应该定义哪些属性啊？别打个比方啊，就你能想起来的属性 ,int, 之后呢组件那个。没事，我也不记得，反正你记得有这个东西就行了，好吗？组件，对，外件，是这意思吧？还有自增，自增，是否为？哎，这个我记得，简单的我记得 ，not， no， 对吧？非空，这意思吧？OK， 那默认是不是就是非空的，还是空的？默认其实可以空的，对吧？但组件这东西默认是不为空的，对吧？还能不能重复的？你自己去搜一下，还有一个不能重复的 UN 什么 IQ 什么的，我不记得了。
啊，就 Unicode 什么之类的，我不记得这个不能重复，不能，就其他字段也，你也可以定义不能重复，不能重复。哎，这里昨天有个想到时候给你扩展给你讲的，当时没讲。组件你看是不是一个字段啊？还可以多个字段啊，多个字段，好吧？多字段。段的组件，也就是组合的，对吧？组合的这种组合了，就比如说 ID， 然后 name， 如果假如它，比如说这里可以一，这个是不是也可以一啊？但如果这个是 shark 的话，这个肯定不能是 shark 了，就两个组合在一起，没有重复了就 OK， 啊，西瓜。是这样吧，虽然这两个值是重复了，但是呢它组合到一起是不是不一样啊？哎，就是这些组合组件算是给你补充的。还有啥昨天没了吧？哦，对，查看表结构。DESC， 其实这里还有一个可长的那个什么单词我不记得，表结构，表明。那还有别的吗？对，删除是吧？删除数据，保留。什么？删除数据，保留点结构和持续句子增的值，是这意思吧？这个东西，我看看，我要挑，文斌请假了，潘龙，你说了，这个东西该用什么？删除数据，保留这个表结构，并且让它自增列还是持续自增的。delete， 然后之后呢 ？from， 表明是吧？嗯，表明，这样的话是不是把所有句全部删了？对，也可以单独删一个。对，删一个，这个今天就会讲啊，先不用说了。好，那还有一个是，truncate， 然后表明是吧 ？truncate， table 表明，是这意思吧？然后这种是自增列。增列从一开始。还有一个就是那个 drop 了是吧？全删了。全删。删除。消失，从我面前消失。drop。table 吧。有关键字的啊，表明 ，OK 了，就这么多 ，OK 吧？我总是怎么老是找这个是吧？对。哎，这个谁发的？志斌是吧？我看佐罗卡斯，哎，你盲僧用的挺好是吧？你看，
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如果你像领导，我不是你领导，我就打个比方，别人像，万一你同事或者你领导，他给你要东西是吧？你这样发给他，他是不是不好整啊？嗯，你没发现问题？我，他那个负责的。对，我就算复制这儿，是不是这有这个玩意儿啊？对。对，不贴心，是吧？不贴心。啊，不贴心啊、嗯，就是说明工作的一细节，细节，比如说你。咱礼仪的话，比如说递给人家刀叉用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尖头是不是照自己的啊？这是礼仪，对吧？嗯，这就感觉就细节要注意，好吧？嗯。不，没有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没有，这什么导致的？这就是字符集导致的。字符集不一样，它是 GPK， 我呢是 UTF-8， 啊，就是这个问题，好吧？这怎么整？估计复制不了。